4月14日，周杰伦更新动态晒出了一张近照，许久不见宅家陪老婆孩子的周董留起了络腮胡子，大叔味超浓。配文中，周杰伦称太久没自拍，送给大家一张胡子美化的照片，天王号照例十足，瞬间吸引了10000多位网友点赞。照片当然 man 气十足，很帅啦，但络腮胡堪称撞脸利器，不仅有网友把周杰伦认成了腾格尔，还有人本尊山寨傻傻分不清，以为这个大胡子是山寨周杰伦的网红雍杰伦，调侃本尊撞脸山寨太罕见。据了解，这位专业山寨周杰伦的网红是位粉丝数过百万的大咖，与周杰伦密之相似，同款单眼皮，同款发型，甚至络腮胡也是同款，平日里拍照也会选取特定的角度，拼尽全身力气模仿周杰伦本尊。